这是一段沿着蔚蓝地中海骑行的旅程，我们一路穿越利克安古文明，走进了一座座沉默千年的遗迹。在这个日新月异的时代，总有一些东西悄悄地抵抗着时间，始终没有被带走。Good night， 早安！现在是早上10点半，我们住在安塔利亚的 Old Town。现在呢，走到附近的这个 Marina 来看看我眼前的景色。The Mediterranean Sea。这个古街这边呢，有很多充满着奥特曼风格的这个建筑。你看这两边，他们的风格特色呢，就是它的1楼会有这个突出的一块，然后就形成了一个楼下的一个屋檐，而且他们有很多木的元素，窗的框啊，这些还有门。都是很多木的元素在里面。Yeah, exit. There's a sign. Yes, to the main road.中午12点，我们离开了安塔利亚 Old Town。今天的目的地呢是200 clicks 的 Cas， 也是一个地中海的沿海城市。昨天呢，我们傍晚7点多的时候，在雨中骑进了安塔利亚。经过了好几个小时的山中，雨天骑行非常的累，非常的冷，也非常的湿。所以一到了之后呢，就安排吃晚餐啊，各种企图风干我们的骑行服啊、鞋子啊、雨衣、袜子等等的手套。时间过得很快，都没什么时间去好好的走走看看。那今天早上呢，吃过早餐之后呢，我们就在这个安塔利亚的老街四处逛逛走走。从昨天的13、14度的阴雨天，到今天的艳阳高照，这个起码都有23、24度吧，非常好的天气，希望就是这样子一直维持，不要下雨就好了。今天的重点呢是跑这个 D400 土耳其南部地中海沿海公路，非常知名的景观公路，所以希望是好天气，能够让我们好好欣赏一下海景。土耳其南部地中海沿岸，主要位于安塔利亚和穆格利亚省一带呢，有一个古老文明利克安文化。这个区域分布着许多利克安遗址，大约是在公元前2000年左右，利克安文明开始兴盛，特别是在公元前5世纪到公元前4世纪之间的古代希腊化时期最为的繁荣。利克安人有着独特的语言、艺术和建筑风格，其中最著名的是他们的岩墓。这些墓葬通过雕刻在悬崖上，体现了他们对死后世界的重视。接下去的几天呢，我们就会看看几个利克安文明的遗址。Olympus 古城位于土耳其安塔利亚南部的海岸，是一个曾经繁荣的港口城市，属于利克安联盟的6个3票城市之一，历史可以追溯到公元前2世纪。今天遗留下来的城市遗址展示了希腊化、罗马和拜占庭时期的影响。Olympus 曾以海盗巢穴著称。公元443年，罗马的统治开启了城市的辉煌时期。经过翻修的建筑、Hephaestus 的庆典和公元130年黑准皇帝的到访，都成为罗马时期的重要象征。
在他用这辆 Honda 跑山路，哇，好快耶！这是一个本地的白鸽。Whoa, look at the sea. Whoa, look at this. And the road and the coast. Whoa, this is beautiful. It's 6 p.m. now. We're leaving our last point of interest, Mira Ancient City. So now heading to Kars, our destination. 今天晚上我们会住那里。Yeah, so many bikers. Oh my god, look at that. Oh, so beautiful. Wow, the golden hour sunset. The golden light shed on the sea. Oh, look at the landscape, so unique. It's not one stretch of the coastal line. There's something in between. Is that the island? Or just a land stretching out? Wow. This road D400 is beautiful. 6:30, we enter Kars. 哇，这个小街好热闹呀，也是很多 bikers。这边好多 restaurant 晚上可以来这边吃晚餐的。Kars Hotel。哇，好多 bikers。Seafood dinner at the Kars Marina Bay. So many boats. Good night and 早安，现在是早上9点半。那我们现在呢是骑车差不多35 click， 我们的计划是要去搭船出海，去看一座李谦的遗址。右手边就是地中海了，然后对面那一座岛其实是希腊的一个岛屿。从 Kars 也是可以前往，要带上护照。哇哦！ We're out to Kakova. We're approaching Kakova Sunken City.
inside is water. 15 meter, 10 meters possible water. Before here is no. Kakova 沉没城市是位于土耳其海岸的一个古老的 Lukian 遗址。由于地震的原因，城市的部分地区被淹没，形成了一个独特的水下考古遗址。这座城市的遗址分布在 Kakova 岛上，有些部分可以从水面看到，而另一些则隐藏在海下，为人们提供了探索古代历史的机会。它的沉没的城市是从那一边，然后沉到海底了，这整片海域的下面都是它的这个城市，然后一直连接到这边。可以看到这些城墙，然后有一些地方是有楼梯直接进入海中。这边还有个墙体，墙上面有一些小洞。这边看得比较清楚，地底下的有一个4方块的。Checking out at 1 p.m. 我们今天的目的地呢是大概110 click 的 Fethiye， 它也是一个地中海沿海城市。First stop， 我们先骑45 click 去一个 UNESCO 的Lycian遗址。看这个山城，整座山都是。我们越来越靠近 Santos UNESCO Ancient City， 这边路边就有这些遗址了。哇哦 Santos Litun 位于土耳其安塔利亚和穆格拉省，是联合国世界遗产之一。代表了公元前6000年到公元前4世纪的 Lykia 文明。Santos 作为 Lykia 的首都，融合了 Lykia 和希腊文化，尤其在葬礼艺术上展现了它独特的魅力。岩雕木和柱木为古代建筑的珍贵例证。Litun 则是 Lykia 城邦联盟的圣地，3座神庙献给了 Leto、Artemis 和 Apollo。公元前337年发现的3语铭文揭示着 Lykia 的宗教和政治历史。这些遗址为我们提供了对 Lykia 文明和它的语言的深刻理解，作为全球文化遗产的重要部分。Okay, leaving Santos towards next destination. Bye, Santos. Please remain strong.4点半，我们到了 Fethiye。那首先呢，先去这个城市里面的一个 Lycian Ancient City。阿明塔斜墓位于土耳其 Fethiye 南侧山脚下的陡峭岩坡上，是公元前4世纪 Talmasus 古城的典型庙宇类型墓葬之一。它被称为国王墓，是保存最为完好的庙宇型岩墓之一，拥有雕刻在岩石上的爱奥尼式神殿外立面，2根柱子位于门柱之间。墓室内部有平坦的天花板，3根柱子支撑，门上雕刻了4个主要的面板。阿明塔斜墓代表了 Lykian 地区金属和木工技艺的精湛，是 Talmasus 古城的象征。好重！
骑在地中海岸线上，走进一座座千年的遗迹，我开始想，我们花了一辈子在追赶速度、升级装备、换更快的车，但真正留下来的或许不是那些最耀眼的东西，而是那些安静、坚定、不曾改变的存在。在这个什么都容易被替换的年代，这趟旅程让我重新思考，我想在这个世界上留下什么。